去年摘下移花冬，第一个荣获四星认证优良市集的重庆市场，今年获得了经济部评核为防疫典范市集。花莲市长魏家贤特别颁奖表扬自治会，肯定包括五星热火名摊五路发猪肉店在内的多个业者，也感谢他们为花莲市来争光。市长也呼吁民众每一个星期要排定一到两天到传统市场来采买生鲜食材，全家一起在家吃饭，感受人与人之间的情感连结。经济部中部办公室多年来推动乐活菜旗亚竞争力提升计划，有菜旗亚金马奖之称，吸引了各县市不少市集和摊商要争取星级认证。今年度花莲市的重庆市场东大门夜市因为防疫应变获得肯定，而荣获了防疫典范市集。另外，重庆市场109年获经济部评核星级认证的有五摊，成绩相当亮眼。市长魏家贤除了向摊商们表达贺意，也感谢摊商们主动提升营业环境，也争取星级认证。那今天我们非常高兴，我们重庆市场里面有非常多的摊商得到这样子一个表扬，那也代表说这些摊商平常时候不只是赚钱，那也愿意为我们消费者来做这样子的一个设备上的投资。那我相信有投资就会有相对的回报，那我也看经济部也看到这样子我们摊商的付出哈，那主要像我们的肉品的部分，那有的摊商是把它设备整个做一个大幅度的升级，让所有消费者买到的食材绝对是最新鲜的。那有的摊商是把它的环境美化出来，那逐步改变传统市场的一个样貌。那我们在花莲市公所的部分哈，我们在市场的防疫的部分也获得了我们经济部中部办公室的肯定。那在重庆市场的部分得到的防疫市集的部分。能够获得星级认证是相当不容易的事，市长魏家贤强调，市公所持续宣导防疫之外，对于市场的设备和设施也会逐步来改善，希望导入更多家庭能够在每个星期至少一次两次能够在家里开火，到传统市场采买新鲜食材，重新建立起人与人之间的情感链结，感受温馨的市场文化。那我们希望未来不只是我们的市场的，不论是防疫的部分、设备的部分，还有设施的部分，我们逐步改善之外，也希望导入更多的家庭，能够有一个礼拜至少有一天来做菜，到两天来做菜，那重新回归到市场里面去做采买，重新建立起我们人跟人之间的市场文化。那我们希望有更多的朋友能够到市场逛逛走走，可以对市场还有人跟人之间产生出更多的情感链接。谢瑞慧，华视报道。